凡事预则立，不预则废。谈判是一场不流血的战争，谈判是一门求双赢的艺术。纸上谈兵不是真本事，运筹帷幄才算真英雄。有血有肉的谈判课，有玄机的谈判桌。我是刘碧荣，我带您决胜千里。大家好，现在进到我们和风谈判课程第三讲，准备自己的退路。为什么会讲到讲退路呢？上一讲我们谈到谈判的筹码，谈判筹码，可是你一定要知道，不止你一个人在学谈判呢、啊，人家也在学谈判呢、啊。我们在谈判的时候，我们在找我拥有什么东西是人家要的，人家也在找他拥有什么东西是我要的，是不是？如果他找到什么东西是我要的，那我怎么办呢？我不是受制于他吗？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在谈判的时候呢，我要反过来在想，我有没有什么退路？那退路本身也构成我们筹码的一个部分。因为我如果有退路，我就不会受到对方的勒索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事实上在前面讲谈判的人与事第一讲的时候，我们就谈到了嘛，对不对？我说我的东西，那么我可以卖乙，我可以卖丙，我可以卖丁。如果丙和丁都能够出同样的钱，跟乙一样，那我卖乙、卖丙、卖丁不都是一样吗？所以丙和丁就是我的退路。所以谈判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找退路。那退路在谈判的时候呢，很重要一个关键啊，谈判的权利千万记得相对，相对的，不是绝对的，啊，不是绝对。所以你要比嘛，你要比嘛。所以如果人家拥有我东西怎么办呢？那我看我有没有退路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大家都有退路呢？大家都有退路，哎，你会找退路，他也会找退路啊。你找筹码，他也找筹码呀。咱们不是比筹码吗？那比筹码，那谁赢呢？于是退路当然也有质量的不一样嘛。那退路的质量，它基本上是展现在两个地方，就是你跟他谈，对不对？谈不了，那我找退路嘛啊。那退路能够取代他，取代多少呢？数量、质量，比如说我今天跟一个供应商啊，供应商在谈，供应商他东西不卖给我了，于是我找另外一个供应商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供应商他在数量，在这个原料的数量和质量上能取代他多少？第二个时间，他什么时候他的产线、生产线什么时候能派上用场呢？对不对？所以一个是数量、质量，就是能取代多少，一个呢我们看的是时间。所以能取代多少，所以我们这样来看，假如甲跟乙谈判，甲跟乙谈谈不拢，他跟 A 谈， A 就是甲的退路， A 只能取代乙 50% 而已，可是 A 马上派得上用场。乙跟甲谈谈不拢，他跟 B 谈，B 能够取代甲80%，厉害，可是半年后才派得上用场。那请问现在谈判谁退路的品质比较好呢？当然甲嘛。甲的退路虽然只能取代50%，可是他马上派得上用场嘛。所以现在谈判乙等于是没有退路嘛。那可是乙如果熬得够久呢？乙熬得够久，如果乙能够熬超过半年呢？他如果能把他退路养成熟了呢？那这个权力关系就反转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有没有时间也是一个谈判的筹码嘛。所以这退路跟时间就扯在一块了，于是我们就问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学过有退路和没退路比，有退路的人赢；有时间跟没时间比，有时间的赢。可是如果是错位比较呢？一个是有退路，一个有时间，谁赢？我们来讲个例子好了。有一次我在大陆上一个城市上课，那有一个同学跑来跟我分享他的经验。他们的城里面有一栋大楼，大楼呢21层呢住了一个外商。那这个同学呢，他是这个13层的这个业主。有一次呢，21层的人就跑来跟他讲说，
哎呀，我们租约到了哈，那美国总公司方面觉得呢，这个东这个太贵了，或者说这个位置太高了，我们希望换一个换低一点啊，那你十三层，我可以租你十三层啊，这样的价钱我就不谈了啦啊，价钱可能太贵，但是老板说没有关系，重要是换楼层啊。那么价钱呢？我跟你租十三层的价钱呢？价钱的付款方式全部都比照21层，理论上二十一层比较贵，13层便宜嘛。但是我也不减价了，但是付款方式跟十三层跟21层一样，它都是半年付。但你如果可以的话呢，那马上我就跟你签约，因为我得搬下来。但是我学生一想，哎，你很急着要嘛？那你很急着要的话。那就说，哎，价钱很 OK 了，但是付款方式能不能够由这个半年改成3个月呢？那外商就讲了，不行啊，那么老板总公司规定啊，那要换的话价钱都一样啊，价钱付款方式都一样，所以没办法改。那我学生想说你很急啊，他说，哎，你不要马上拒绝我嘛，你再考虑一下嘛。他说好，就第二天呢。21层没消息，没下文，13层就打电话到21层，到楼上去问呢，哎，那你们到底怎么样呢？啊，到21层说，那你要我从半年改成3个月，我们没办法嘛，那你也没办法答应，那刚好12层也在租，我们已经租人家的了。哎，这我学生这十三层就很懊恼啊，煮熟的鸭子就这样飞了，好好的怎么谈输了呢？然后他想说，那没关系，你楼上不租，我还是给租给别人嘛。结果租了5个月，整层楼只租掉半层，因为它楼板面积很大嘛，它只租了半层，另外半层没租掉，所以13层的这个老板呢，就跑来上我谈判课。他说：“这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呢？”我说：“你自己想想看哈，你想想在这个整个的过程里面呢，你看21层跟13层谈，它是有退路的，它有12层在旁边是退路，只是你13层的呢，你没想到它有退路。”你13层，你跟21层谈，你以为你有退路，结果你的退路呢，只能租掉半层，所以它能取代多少呢？不能100%取代，它不是很好的退路。所以就谈判来讲的话呢，那个外商21层，它是没有时间，可是它有退路。你这个13层呢，你是有时间，可是你没有退路。所以这样讲起来，谁赢呢？你会发现有退路的人赢吗？所以为什么我们说先找退路？其实这个意思嘛。其实你再想想看哈，假如各位您这一讲，你这样看下来，记不记得第一讲我们讲说人和事，对不对？我们说哪一个是你要的，哪一个是 must， 哪个是 want， 哪个是 give？ 我们说很难决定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呢？谈判过程里面常常我们讲歧路亡羊嘛，跑着跑着就忘掉我要什么。就我那学生来讲，他是13层。他真正重要的是把整层租掉，不是去从半年付改成季付。这半年付改成季付最多只是 want， 可是这么大的楼板面积很难全租掉，那是他的 must。 就谈一谈呢，他把他的 want 变成 must 了。就是我们谈着常常谈的时候，我忘掉我要什么，对不对？一则我觉得他人家没退路，就没想到人家有，或者我以为我有退路，其实我没有。所以这在谈判过程里面呢，这都是常犯的错误。所以你去想想看，有退路没退路，这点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有退路的人才会赢，才不会被人家所勒索。所以除了找筹码，你还要想办法找，万一没有拿到的话，咱们退路在哪里？这点很值得我们去思考。这是一场有谋略的脱口秀，这是一张有玄机的谈判桌。我是刘碧荣，我们下期再见。